你看摸到了，你看这速度明显的速度变快了。感谢心疼软大哥送小心大哥。哎呦，我感谢莫哥点的吗？谢莫哥。苏黑狗有毒。胡萝开播提示：户外桌上天花板，胡萝已开播，赶快围观。现在有提示啊，吉山哥。上户。哎呀，不晓得哪里好玩，无聊透顶。崔总，晚上周周那里好玩。感谢关注，谢关注。这不又来一条吗？对，上户。也是摇群。今年的黄鳝都是这样，都是2.2厘，就一条哈，有2条是2厘哦。我现在根本不敢去。胡萝半夜敲门了。你妈那是8点，应该是8点9点多，应该是没有9点哦。我来该噻，他说那个就是你说的那个酒店哦，樊哥哥，现在那个酒店歪得很，就你给我们介绍那个酒店哦，歪得很，里面洗澡的也没得，洗头的也没得，啥子都没得。后来我去找那个酒店问，他说没得，结果我去给他找了个箱，外面去到处都关门了。但是也应该有10点钟前的样子，结果给我拿个香皂上去，啊啥都没有的么，牙刷牙膏啥都没有的么，我来该噻，牙刷牙膏啥子都没得，上户可以牙签一条，那个酒店外地说实话还100块米一晚上，啥都没有。你看我们下面住50块米一晚上的，你看啥都还有，现在怎么可能嘛？这个，你问周周是不是的？哇塞！结果我们第2天去买的瓶装的，高兴嘛？哎喂！哎呀，不，自从来了神仙，我几个月没敢去周末那里了。神仙。看嘛，结果我把那个香皂给他挂那个门口上的，因为不是有2道门吗？他把外面的门关了，我没带手机哦，我只敲了几下，没人，就敲了几下我就只有走了噻，对么？怕打扰的么？是不是？我还不晓得嘞，对么？结果把香皂给这挂在门口，我就走了。该搬个点，搬哥。哼，你再这样来问我，凡哥。嘿，我在想一个问题嘞。怎么2道门都关了？还有那个什么，那个什么五什么2包的车牌号码的车在下面。没搞懂。那个一个52包的车牌是谁的？停在下面的。那么我真的上去的时候看到52包的车牌号码在下面的吼，当然那个数字我就不说出来了嘛，对，中间还有两个英文字母我就不说了噻。天天那个52包的车牌就停在下面，多少条了？有个条数没有数啊今天，但是有5、6斤了。我加了油，哥弟们，今天站还抽的比较多哦，保镖多，站哥弟们还抽的比较多，一起再往上面叠一点么？感谢直播间的每位大姐，我们小站再往上面走一。中间还是推不出来的，中间有坑了呢。
像这种糖，你看嘛，边边上是湿的、湿润的，那中间它也坑坑浪浪有草，它中间的黄是推不出来的。新进直播间的哥哥们，喜欢户外的，喜欢看捉鱼、捉鳝鱼大哥们，我记得留下个免费的关注哦。每天我们早上9点，7点半左右带大家一起准时户外观看精彩的。一个保镖都没有，倒是全妹陪了我2天。呵呵呵呵。那全是他扣过的，没扣得起。这个公公的条下不去。是的，这里个洞。没有的事哦，范哥哥，不要给我扣高帽子哦，一天天的。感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加油！就这个糖哥地方，我们抓今天就撤了。因为这边的糖就今年来就差不多了。来喽！哦，7公鳃抓这边这个洞里面来了。感谢关注，谢谢哥你们宝贵的关注。还抓到了没干得起来？看你要跑好远，又到这边去了。哎呀，这样东西摸到底的么？一次性没把它整起来，它就跑得很快。现在晓得喽。哎，狗子虫又飞过来了就，晓得了噻。整啥子都要防护了一手。哎，对的，范哥哥。要说怎么说的嘞？什么难防的，对不对？那什么，今天飞个虫儿了就，牛批！你真要跑了，还早，放心哦，还早。明天要去涌泉那边捉，赵哥他们那边放了一些糖出来的嘛，还有大叔那边还没抓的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比3个嘛，这样子。又是大工程了，最后又摸到鳝鱼追没把它追得到。不晓得上面还有洞。要没得洞，你妈跑到洞了就。还充2万多赞哦，哥弟们，再把站在站网上面躲一躲哦。说感谢我们直播间梅大姐。哟喂，你1%都还没吃到，你还没我们吃的多嘞，这周，你才吃了好多一点哦，你才吃了冰沙一角。看你看这个虫子哪里落脚，怎么分了我，落来抓我的。感谢红尘哥的红尘哥。要我们才吃的多，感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从我晓得你抢我丈母娘的时候，我就不想你来了。我来该噻，好久没一天天的，应该是这些罪名给我安的，说实话，我不背了，我背不起了，狗屎的不地道。我来该噻。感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你看哥，这是你信不信嘛？啊，大骗子，大骗子，你信不信？不是嘛？哎呀哥，热肯定热哦，但是我们习惯了嘛，习以为常。得多少货了？什么时候开播的？红尘坐班大哥。
抓了有5、6斤了，7点半开播的。感谢欢迎堂哥，感谢交情哥俩，交情哥。热不热？我反正不热。今天中午吃醋牛白菜，3年牛的味道不错。3个。吃点这个。